要不要送他去上班？我有点看不惯他这么悠闲。妈，老是半夜拉粑粑，把我臭醒，还要起来给你铲粑粑，你就在这里睡吧，坐在这个驾驶位啊，你看这个地方刚好够你的，赶紧睡了啊，你自己在这里睡吧，你都长大了，自己睡啊，吃饭在这里吃，自己就过来吃，上厕所自己上啊，哎，我终于可以睡个安稳觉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